本局日前接获情资，有流动性职业赌场在辖内流窜，而且经常隐藏在偏僻农场或果园，除了用车辆载送赌客，并且派人在外把风，查缉不易。这个赌场的赌客多半是一般的民众，有年长的，也有年轻人。这赌场另外，它是以帆布搭建在果树底下，并且用黑色的纱网将一方围住，非常的简陋。那这些赌客赌性坚强，依然要在蚊虫非常多的果园里面，赢赌，还有参与赌博。那但是还是被本局顺利的查获。